出发咯。是不是我的路？想不到吧？黑色啊，这个颜色就穿衣服来说，让人家代表有点神秘感，对不对？但食材五行上面有分很多，比如说白色的是固肺，固肺的，白色固肺，对不对？黑色的对什么？对这个免疫系统很好，对头发很好。黑色食材有什么？黑色昆布，还有东山鸭头。好像是卤出来的，不管，反正就是黑色的。我们这一就把这种欧噜噜的食材把它找出来，它吃的到底什么味道，它到底好不好吃，好不好？很黑哦，要想办法啊。这么黑，欧噜噜的竹炭运用在料理会让食材发生什么变化？常见的椴木香菇从种植到食用要经历多少程序？黄澄澄的柳丁怎么会是欧噜噜呢？来，节目正式开始，咱们继续看下去。如果你在任何的山里面，你有看到类似像这样的棚架，代表里面就有种一些东西。有一个我们的朋友已经在等我们了。你看到他，你雪塞吗？哦，你雪塞告诉村里。你家那样？可以等到出去吃饭啊，都公布雪塞。哎呦，对啊。那真是不好意思哎。不好意思吗？就是可能又要再吃他一顿。原来他会不好意思、哦。我大哥，你这条真大条哦，你要照顾我。对啊，笋哥。你叫他笋哥哦，你叫我笋哥啊，东笋哥啊。哦，我们这场算大场哦。这个是枫香木的，这个枫香木跟相思木差在哪边？走菌比较快，但是它那腐烂也比较快。你培育期的话，差不多在十个月嘛。对。啊，它真的可以采收，可能都是半年，它就已经都烂掉了，它里面就没有养分。啊？那你为什么用这个？入第一期的话，它产量会比较高一点。它一只可以种几次？这个每一个木头只可种一次，相思树也是吗？哎，都通通。它没有说反过来再用。没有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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它这个哈要新鲜的木头去种的。这每一个木头哈，从大货车来到上面，然后搬小车进来，然后到转动植菌风蜡，对，到会长香菇，每一个木头至少要搬25次以上，都要抱它25次以上。哎，像这种椴木菇有可能变成花菇吗？好，花菇我来。这个哈，哦，这个是啊，哎，为什么会变这样子？爆米花的概念，类似昼夜温差，真的真的，昼夜温差。整体来讲的话，就是因为空气的干燥度太干，对对对，像我们的皮肤一样，靠冷风、大风一堆变啦，它都会贵一点。花菇价钱不是比较好，花菇的话是可遇不可求啦。空气的湿气太重的话，它也不会变好。你看你中间的话，它就不会有了。这边通风太好了，因为这边渗风，它比较干燥，所以它会被花菇。那每一个都会长成功吗？每个洞洞？没有，其实我们把菌丝哈植入在这个里面，让它闷，闷3-4个月之后再竖起来。啊，竖起来之后，你每个月还要掉头一次。对啊。哦。哎，很麻烦，因为菌丝底下会往下坠，它会这样跑来跑去，让它跑来跑去比较健康嘛。啊，它不一定是在长在洞口。你看白白的，这叫菌丝底。香菇的话哈，我们正常在采的话是采这样子。黑啊黑啊，有点这样哈，有点凹的。这样。烤的话哈，那个干燥度几乎是99%，干到哈这个梗啊，都是硬的。对对对对对。压下去是脆的哦。如果说你还有一点点水分的话哈，它一下子差不多1-2个礼拜哈，它的味道就没有了哦。所以一定要很干燥，很干燥，它的香气才会出来。这个是你烘那个香菇的地方，对，这是柴烧的。来，你看它这里面有木炭，我真的木炭。哎，啊，这里面哈，我已经烘了20多小时。已经干了，命案现场了，化后。哇，很香哦。这个刚烘好的哈，你可以现吃，很香。哇，超脆哎。很胖哎。而且你越嚼哈，它里面的甜度会跑出来。我没有这样吃过香菇的。我也没有吃过哎。没有吃过哈。那家里那种一包一包也可以这样买？我画的。你现目前这个刚烘出来可以，你那个酒已经咬不动的啦。而且它的香味也不一样，甜度也不一样。梗也可以吃哈，哎，梗也可以吃，但是最丑的那个不要。而且它要烘干的话，要低温干燥，从40几度哈开始烘，烘到你这个壳都硬了，才要慢慢加温。那个冬笋是你爸爸那时候留下来的？对。
这个、啊嗯、这是兴趣啊，兴趣为什么你知道吗？因为买不到好吃的香菇，它以前比较好种，现在气候的关系很难种。现在基本上都是用那个太空包了啦。哎呀，不大一样了。椴木香菇的话是整个木头的养分供给它。对对对对对。太空包是里面的木屑，那些木屑供应而已。对, 对啊，那个你太太说会煮什么东西给我们吃的？哦，她准备了用我们的椴木新鲜的椴木香菇、嗯、炒我们这边的特产笋丝。哇，啊，拢恁家的啊。基本上我们在店里面会把它串起来的。嗯，那梗的部分呢？怎样？我们会把它风干，然后火锅啊，嗯，我们会把它用丝的丝进去变汤底。哦，对。然后另外一个就是你可以把它顺纹切成片，它就变成是干辣干锅。哦，很好吃。啊，这个我们那时候烤就是烤到表皮另外那边有点皱皱的，它、嗯啊、翻过来这边让它有一点点湿润度，啊，这样就可以。香菇肉烤的香哦，非常好吃。那现在是很皱的，很漂亮的。那这边它烤到外面有点香香的，哇，好香哦！因为香菇的香气很好，然后带一点脆口感，嗯，对不对？然后里面香菇肉，嗯，很好吃，然后带水分，水分，嗯。我觉得要不这样，我在这边烤，你跟太太去炒。你确定？我是怕你把东西给搞砸，哎。他炒又不是你炒。我怕我想要我想要出点意见啊！要不然你不用出意见，他也不会听你的，相信我。去，好，这边我来。大姐 ，OK， 家常炒香菇对不对？对对对，是不是很简单？很简单，就家常菜而已。家常菜，对，好，白吃都会煮啦。哎，对，不是你不要加这一句话，我压力很大。如果我不会怎么办？你煮我只会吗？还是怎样？你都这样讲了，卖刀，那我们就把油下去，然后温热的时候，我们再加我们的姜丝跟那个酸菜，葱段。切削的是小香菇，为什么要小的？这样整朵看起来比较好吃哎，而且我们这笋丝也顺便下去，笋丝还有点酸，哦，有没有？在炒的时候那个酸味就跑出来了，香菇的味道也开始出来了。哎，我们今年这个香菇哈，比较干，所以我们要加点水分。鸡蛋，你要确定呢？对对，我要加一点水。你这样香菇的香菇都被你炒不见了呢。会啦，来加一点水啦。你要不要？你要不要备一份？我炒一次给你看。好。一样的炒法，但是我告诉你顺序是不一样。啊，是哦。但你香气又完全不一样。好的，好。不是，那我现在到底要不要加？麻烦帮我加，是照我的方法。对对对。是我主厨。麻烦照他的方法，好不好？不要全加，加一点下去来。来刮看嘞，焖一下。对对对对对 ，OK， 麻烦再保鲜一下，开盖。对，来哟。然后它就会这样子，慢慢的水分也会越来越多。我加点盐，哎，只要加盐就好了，因为本身香菇它就有甜味。葱段，哎 ，OK， 这样就好了，完成家常炒香菇。对，而且你这个汤哈，配饭真的很好吃。第一个先把香菇丢进来。哇，第一个步骤就不一样了。对，然后不放油，它去干煸。哦，那你这样香菇那个香气就会像刚刚烤出来那个香气一样，然后尽可能就全程都是大火，然后当然它会出声音给你，它会就有声音给你，就代表说哎可以吃了。是哦，就像鱼，它烤蒸熟了，它就举手说哎可以喽，它也会哦，它会告诉你啾啾啾啾。好，我来听一下它什么时候啾啾啾啾。有没有？就没有。有哎。那不给你便宜的，真的。没哦。那你现在闻看，这个香气，那你又不用挤，你现在还一样煸。对啊。就有。接下来你就把它放进来。都不用放油哦。先不用。啊，现在呢？你再看的话，我现在不用那么快翻，为什么？因为你看我的葱会有酱。对。它接着就胖了。嗯。有一个多一个香味。有啊。这个时候你看哦，葱开始有一些焦香味出来了。对。哇。像那个汤给它呢，对，对不对？这个也可以放了，没关系。全放了。啊，这个时候再来放油，它那朵花，哇，油是不是很少？哇哦。啊，这个时候整个香气就会布满这边。好，这个再放进来，一样，炒得干干的。对。笋丝你要确定它也要炒到笋丝那个香气也要出来。是啊。嗯。啊，你可以看哦。它现在香菇其实有水出来，对不对？对哦。它也是把笋丝吸一点水进去。对。对。好，啊，接下来这个时候才放水，点点就好。然后这个时候香菇就会释放水出来。
我要咧掺盐，一点点而已。哎，一点点好。啊，你爱是高盐，其实掺很多，掺没有，就讲够是哦。哦，现在是不是都在热的状态下？对，对不对？好，阿姨不错。哇，先吃妈妈的，对，先吃我的。嫩，对啊。哦，它又很滑，嗯嗯。吃啊！那一般家庭吃到的香菇，好吃啊，炒香菇，你怎么会觉得不好吃？但是好吃啊！嗯，来，请吃，好吃一下香菇，吃大师傅的，嗯，多一个香菇香啊，嗯，明显的香菇香，对对对，对不对？嗯，它其实就差在这边而已啦，嗯，因为香菇，我希望它凸显出来，你吃的时候那个香菇会盘回里出来，嗯，我也没有加别的东西，我只是把香菇稍微把它煸一煸，嗯，对。你要说多一点水出来的话，你像这样的话，这个水会多一个香菇香。下次也可以试试看，因为你家的香菇既然种这么好，对，我觉得它有很多无限的可能，嗯，对不对？那我们干厨师的就是人家把原物料弄得很好，那我们就不要辜负他们，尽可能把它凸显到更好，嗯，对不对？对，哦，运气很好，来这边，哎，出发喽！你有没有听过硬水跟软水？有。你觉得差异在哪边？喝起来的感觉。因为什么？因为里面硬水的矿物质比较多，软水比较少。你有听过麦饭石吗？有听过。一般的水里面放进麦饭石会怎么样？水会比较好，甜。比较甜。对。哦，有一个食材它很特别，它类似有一点像活性炭，在日本当时非常非常流行。哎，它传到台湾来，台湾现在也有。我好像知道，哎，东西放进去之后啊，不是只有水而已，煮饭好吃，水质好吃，对，对不对？今天就要一探究竟。可是它一定要洗得很干净，它如果洗得不干净，我噜噜啊，这是我们不是外景节目吗？你带我来考古？怎么考古？你不觉得这博很庄严吗？好吧，别这样吧，大哥。有，这是啥？这个是在烧竹炭的，竹炭窑，炭窑。竹炭啊，这是窑，它已经烧多久了？差不多20几天了。20几天，20几天都在里面，都在里面，憋在里面，它才会碳化。对，哎，对对。这个酱有多大？差不多4米啊。啊，所以里面全部都是竹炭嘛？里面全部都是竹炭。哇，是我们要土加空气，让它有空气的进入。因为都是用土啊，它是。用无氧闷烧的方式哦，他现在给你搞，哎呦，就这样开的，能控油啊？你还挤了挤了，不让喘。啊，待会这个整个要拆下来吗？对，哎呦，全部拆。啊，这些我也再给你倒出来。可以啊，可以啊。啊，我是刷，我是怎样搞？全部用土也不行。全部用土的话，哦，它会裂。啊，裂就空气跑，一直跑进去，然里面就烧掉。所以说，这个铲子它会自动填补。哦，学问呢，哦，这样人家不用一直来这里雇了，你看哦，科技跟技术始终来自于人类的惰性。烧竹，因为竹炭就是靠这个洞，什么洞？进气口啊，你拆掉呀，啊，所以说要打开，啊，都烧好，温度够的时候把。再把它哦，它等于是一个循环，火过了就把它塞起来，塞起来让它闷在里面，让它熄火了。啊，先不要改，自己慢慢做，慢慢自己研究出来的。经验给一个，没人改。对，它也是从木炭的烧制开始演变过来的。所以它的炭是，你先这个是空的，竹子放进去，竹子放进去。以前是把它配的铺起来，然后后来就弄个那个造型，把它弄个循环气流。那种铁，下面越粘越紧哎。哦，看到了呢。哎，怎样？哦，里面呢？哦，我看到了。它其实外面看起来好像已经有一些灰了。你看这个像一个一个拆，然后对，里面其实还有一道门。里面那一道门好像隔火墙哦。我们烧燃料就不要烧原料。现在应该没有人会烧炭的吧？现在比较少。哇，这怎么弄？叫他弄，怎么会拔不起来？那等一下拿那个东西，里面那个炭拿出来，不要爬进去拿。啊，不然自己送出来。不是要爬进去哦。对啊，要爬进去拿啊！不要拍练，今晚你要不浪费练啊！真的哎，太辛苦了。哦啊，前面那个白白的是什么？那个烧剩下的灰。哦，你这边有柴。这边是柴，然后让这个温度让它循环到里面去，让它就是哦哇，我要加搞，人家的行为，怎么想得出来啊？
会。哎，我觉得大哥这样每天搬，他身材比较好。他所以他不胖啊。哦，大哥应该是肌肉男哦。平常有在练的，练什么？练板中宽。OK。OK 呀，哦。本来是满的吗？本来是满的，顶到天的。那我稍剩下的就是我们要做给他的，剩下的就是我们的了。啊，所以这个灰其实也是竹子，这个灰也是竹子的灰啊。嘿嘿嘿，以前这个灰就是在做那个碱水用的。哦，紧张啦，现在乌龟婆嘿。对对对。嚯，大哥你休保险，我去往下雨心里。哦。哎呦。要小心哦！可以，我可以，我很苗条。嗯，来来来，来帮忙一下，没问题。哦，这个有长有短，嗯，所以这个大大小小都没有关系，是不是？对。OK， 啊，等，怎么在这里？大哥，你一个人，你一个人收完这边的木炭要多久？差不多一天了。一天，你要在这里苦一天？对，差不多。哇，你是很会苦哎，我这样脚就酸哎。哎呀！这片敢来敢吃嘞？烧二十几缸，啊，这也是得几啊？差不多可以装三十几箱。三十几箱啊！这个都是梦中煮了，这个很脆的。对，哦。其实我刚刚在里面轻轻折，它就断掉。谁叫你折？他说可以啊。不是吗？对啊。你早点讲啊！哇，对，很清脆的嘞，轻轻一折就断了。它这个跟木炭是一样的，对。木炭是属于比较低温炭，啊，我们这个竹炭属于高温炭，高温炭就可以做多种的用途，像是做纺织类的，还是清洁用品的。纺织，这可以做纺织。有那种竹炭衣啊，竹炭纱。哦。但这个也有别的功效，我们要进行欧陆美。好，做这个竹炭也做好了，接下来就要看它的功能是什么。啊，你是它的。啊，我是他的太太。哦，啊，我们这是一个是有，这是正常水，正常水，这是泡了竹炭，加了竹炭的水，好，1000cc 的水，我们大概会放个2至3片。我先喝正常的，好不好？好，正常的话哈，今天我们用一个比较有标准的，就是一个纯水，就是我们一般哈市面上的这个纯水，它本身的话 pH 值的话是中性，大家多在6到8左右。嗯，哎，就是水。对，我们一般会喝到的就是这样子。嗯，不一样，甘甘甜甜的，有一点涩涩的。哦，它是因为本身它里面的矿物质哈，它的含量提升了，增加的。我觉得比较干的感觉。嗯，有啦，是甜，但是水的那个在嘴巴里面的味道不讲，口感就有点就是小一点。然后，好，我 get 不到。好，水质又比较甜，但是它那个水在嘴巴里面就好像锅子，你把碳粉放进去刷一刷，它是不是比较干净？对，就是那个感觉。但我请问你一件事哦，是那个是干什么？这个就是我们来检测水的 pH 值，其实就是测试我们这个水族加了竹炭水，那本身的话 pH 值会提高。我可以看到这个 pH 值5.89，5.9，5.9，6.03，04。那大家如果说大致上就是介于这样子一个六点多哈，好，这是一般。那我们可以把它加到这个加了竹炭的水。哎呦，马上跳去7呢。是。所以它的效果是哈，这样用仪器来测的话是最清楚。那当中其实就是矿物质用浓缩的来对。啊，咱就是改讲哈，泡在水里面呢，它会溶出碱性矿物质，提升水中的 pH 值。啊，所以讲水就较甜，较好啉。然后现在那一锅是？这一锅呢，就是我们的竹炭鲜笋锅。这个就是先来点汤。好，来尝尝看。很香哎。对，这个就是。那这个香气从哪里来？里面的一些山产啊、食材这样，而且是很清爽的，清甜，闻就知道这个汤是甜。嗯，哦，这个就是我们当地的梦中竹笋哈，那这个季节的冬笋很香。哇，你里面有加味精或是鸡粉之类？完全没加。哈？啊，底加哈。甜度超高哎，这个就是我们现在当季的笋子，它的甜度很高。然后呢，在煮的过程当中，我们会加了这个竹炭，它会有远红外线，也会的食材的原味散发的。前面线？远红外。就近近啊，对啦，远红外线。它那个汤有远红外线。
竹炭本身受热之后，它会有远红外线，把它的食材受热很均匀，而且你能够尝到它食材的这个原味。因为这个丸子哦，你在外面可能吃不到。你管，你听他这样讲，就觉得舒坦很多。真的哈、哦，我也要一个。因为刚刚远红外线这个就是对我来说有点太难，所以它味道可能不会很重，但是它为什么这么甜？甜，冬笋啦。不是啊，啊肉怎么可能讲？你真的没有加那些有的没有的？这就是做成肉酱，然后加冬笋加香菇啊，那味道应该是香菇透出来的，或者是冬笋。这样高，这惊人哎！很圆呢，好脆哦。有啊，所以这样子的锅，一般的就是客人来冬天吃得到。好，我们会用当季的笋子，看好，比如说春天我们用春笋，都用当季的笋子来做。哎，出发喽！所以任何的客人进来都要先动一下。当然是只有指定这一套森林家宴的套餐才有这种前置的森林家宴。好，那我们现在就要来，这是你说这叫森林套餐？是森林家宴。家宴。家宴，希望来到溪头度假的客人呢，也可以仿佛回到家一样，然后在森林里面有一个享用宴会的。家里面不会是这么好吧？可以先使用我们的开胃菜，因为它是茭白笋做那个百香果酱。埔里的茭白笋也有名啊，美人笋。哎，清爽哎。好吃哎，这个酸度真的是会开胃。这算是西餐。是西餐，西式的套餐。很西式哦，因为很多台湾现在目前很多都是那种。有点日洋结合啊，我讲。今天的这一套森林家宴，从开胃菜到最后的甜点，都会有南投在地的农特产融入在其中。我们难得走一趟比较远的地方，对不对？是。比如说我们好不容易来到南投，那你试一下这个台南的温体牛，对不对？还是你要试一下当地的？试试看面前的这个欧式面包呢？这边有一个比较特殊的是咬人猫，它平常其实咬人猫，对，生的时候碰到它其实会有点过刺刺的，对不对？对，有时候会发生一些过敏反应，但是主厨把它融入到这个欧包里面呢，其实它就是可以食用的食材。所以这个饭店在这边多久了？饭店是2021年进驻溪头，那个时候本来就有这个建筑物的，还是简单来说，溪头自然胶原区其实就是我们的房东，不知道可不可以这样说，因为它本身就有一些建筑物。那溪头有一个建筑物，那福华建的时候就把这建筑物作为整理，然后把它规划起来，是很漂亮。对，住的超舒服，尤其那个张哥跟雨欣住的是我们今年6月才开放给房客订房的最新的房型。所以当时就是福华规定怎么决定把它做成这样子的，是想要提升就是游客到山林深度森林度假的体验。我上一趟来，如果没错的话，起码38年前，我记得以前来都是跟着那个妈妈他们同公司有那个旅游员工旅游登山那类的，然后我跟他来，那是我记得是我最后一次来溪头。那但是再一次走进溪头，说是跟我以前印象中是截然不同。那尤其是进到里面，它这边里面的树，它很不但是很漂亮，里面的人感觉一进，从一进来就觉得那整个心是沉静下来的，对，是很舒服。树木是可以疗愈跟沉淀心灵，尤其溪头非常多的芬多精跟布里。对，接下来我该吃哪一道？接下来的话可以先品尝沙拉。那这一道菜呢，特地使用的是小农的节瓜。那这个就有点和风感的了哈。是，还有软丝。那软丝最有名的洞顶茶熏的，对，就在鹿谷，用烟熏的时候就加了一点茶下去烟熏。好。这边为您倒上高汤。应该蛮特别，那这边炸了一个东西，然后旁边是。虾子咕咕，我是虾汤哎，味道很明显。炸的是炸生蚝。对，我说这汤是虾汤底嘛。对，有比较浓的鲜虾的味道。对，味道。这
这一套是特别有针对要满12个人以上，我们才会供应这一个套。12个人以上才有这一道套餐。是哦，那平常一般人呢，饭店都是什么？我们主要有两个餐厅，一个是自助餐，森林系的自助餐，那一个就是火锅。下一道的热前菜，它是使用西式的姜母鸭的方式。姜母鸭，对，炖饭哎。对，这个是使用那个樱桃鸭，然后加了一点姜母下去熬的。这就是那种姜母鸭，就是里面没有熟透的那一种。要炖的。要炖的。光米的特色就是它的腥味比较比一般的白饭味要低一点。就来到这边，然后也吃到一些当地的食材做出来的一些菜，这也是旅行里面的一个重要的一环。这个是什么？这是今天的主菜鱼啊，对，鲟鱼哦，鲟鱼，对，三哥非常的熟悉在地的食材特色。水好才有鲟鱼的，鲟鱼很像鱼子酱，是就是啊，这个黑黑的是什么？木鱼酱啦，还是哎，它本是竹炭酱，这木鱼吧，木鱼，蛮鲜的，是墨鱼，是墨鱼，哎呦，下面还有鲍鱼菇，哦，鲟鱼做的很好，你有吃吗？什么东西？它鲟鱼做的，对啊，鲟鱼超 juicy 的，那鲟鱼如果烹调过度的话，就是会柴，就没有。就失去鲟鱼好吃的地方。一个面包，你吃完一个沾吗？沾面。你说要多少？20个人？12个人。12个人。12个人。那这就结束了吗？接下来呢，我们会请两位来宾张哥跟雨欣稍微选让我们在那个冻鱼乌龙茶稍微润一下喉。好，接下来谢谢。谢谢我们的甜点。那这边是主厨特别选用竹山地瓜跟卡斯达下去打酱，然后再加一点野莓，就是因为蓝莓啊，对，因为地瓜的甜度比较高，所以再加一点点蓝莓，酸酸的作为一个元素。看到没有，糖，那个焦糖很脆，对吧？别别别，对吧？我们用这道来做甜点的 ending 非常完美，因为有酸有甜，然后再配个茶。哦，非常好，在这边提供了不同的氛围的产品。你如果说是一家大厂，你想来这个西头这边，因为西头这边其实它真的就是一个，它又不像很多的亲子游乐区那么的吵闹，来到那边就会比较宁静一点。然后感觉在这边走走路啊，感受一下这个森林的这种氛围，对，它也是另外一种让全家增进感情的方式。而且我觉得来这里好像，因为我们在北部生活，可能就会快，什么都要赶快一点。可是你来这里，你就觉得你好像全部都放下来，然后步调变慢了。哦，所以这几天你比较嗜睡，就这个原因。你也不错啊，最近有发挥那个安神的效果。对，代表什么？是因为让你觉得舒服，就很放松啊，对对，真的很放松。今天餐再吃下去，应该我你要待会提神啊，快走到门口就困就睡着，太快了吧。出发喽！这应该是 NG 品吧？对啊，这个市场我不会挑这个啊。大哥啊，这个是 NG 品吗？那不是的，这个是我们的黑皮柳丁啊。柳丁不是都黄色比较多？丁一般我们柳丁哦，在洗农药的话，你看它市面上很漂亮。对啊，大概要10次。喷农的农药喷10次？对，10次。然后因为我本身是养蜜蜂的，然后因为柳丁花在开始喷农药，蜜蜂就会死掉，所以我就跟柳丁农合作，农药减半，不用除草剂。啊，蜜蜂跟柳丁什么关系？因为柳丁开花有那柳丁花蜜可以采啊。柳丁蜜？对，真的有柳丁蜜。啊，现在有吗？现在因为农药的很严重，就比较没有柳丁蜜了。所以蜜蜂去采有农药的花，你得挑。对，我会挑。哦。柳丁花的花粉很香，有淡淡的香。我一定会努力让你吃到柳丁蜜的。你已经努力多久了？10年了。然后。10年了。10年了那它有一点点起色吗？有一点点，有。一点点。这样好不好？我现在因为都10年吃不到柳丁蜜了，我们就先吃点柳丁好了。所以我现在去市场就要是买这种就是有斑点欧噜噜的这样子，比较没有农药。其实咱在柳丁吃伊的汤加伊的肉，对啊，啊皮你也无食啊，甜诶，真的啊，甜诶，
它其实就柳丁，它没有什么差异性。那你来跟这些柳丁农，你刚才说叫他不要放农药啊，这柳丁卖不好怎么办？我要负责给他买下来卖啊。所以这边都是你买下来，我自己做的。反正你不要管柳丁了，你就是种。对对，农药少放，他会收就。反正我会收，我会帮我卖，卖好卖不好，黑跟你没关系，跟我关系。我还保证价钱比一般的市价还多个一两块。这个故事告诉我们什么事情？你说奇葩吗？怎么样？我跟你说，柳丁蜜一定很好吃。我们这样好了，我们今天去看你的杨蜜蜂厂。好。但是你有多少蜜箱？我现在大概300-400吧。哦，所以这只是冰山的一角而已。我会做开店的计划，就是因为像这样子、啊。你看一下。哎呦，那怎么下面死那么多？对啊。老弱残兵的。农药。农药。对。那他这样子在外面吃到农药，再带回来这边，他会有影响吗？会啊。有的死在外面，你看不到，死里吧，看光了。这个下面也没有蜜了，哈。没有，都没有了。我们其实路过很多的那个蜜蜂园。嗯。它那个拿起来啊，它都是密密麻麻的这样，嗯，重叠这样啊。你这个真的算少，这箱几乎没用了。你养的蜜蜂养多久？从我爸爸现在50几年。你说爸爸那时候在的时候有柳丁蜜？哦，超多的，真的，真的。啊，你这边有吗？没有，没有。我最多只有柳丁白花蜜，就是有还涵盖了别的花的，对对对。哦，因为我们都是把蜜蜂移到乡心里去，然后等到龙年花开的时候再回来。哦，这段期间其实都不敢回来。其实我做干练计划就是在那个养蜂人的角度去看这件事情。为什么不做有机，要做农药减半？因为蜜蜂飞5公里啊，不可能叫5公里的里面全部做有机啊。所以我慢慢推广，叫他们开花不洗药，农药减半，不用除草剂。但这样也好啊，因为你如果说除草剂也好，或者是这个农药可以越来越少，甚至未来。可以做到有机，那对蜂农对他们都好，对我们都好，对大家都好，对啊，不止蜂农，对大家都好，对啊，对大家都好。其实看得起养蜂农都会心动，当然会心动啊。而且我很少在那种蜂窝旁边可以站得很自在的，因为没几只啊。我看一下，哎，不，不要。看我们的这个柳丁醋跟搭配蜂蜜的柳丁醋，你们怕酸吗？酸的话，我还有帮你准备了蜂蜜，更不酸，不酸，因为它在发酵过程中其实已经有加入蜂蜜，不酸。然后那个就是微啊，那个柳丁皮的味道，微，它那个酸感跟蜂蜜搭在一起很不错。这个来做那个糖醋排骨都不用加别的。然后我们再来的话，就是可以用我们鲜榨的柳丁汁加了，加百香果，对。对啊，这样子哈，就是湖里那边的特产。对对对，我喜欢这个，嗯，这个味道就是有。所以你们家人就这样？对，然后有时候就是直接柳丁汁加柠檬也可以。所以你的表演到此告一段落。对，就换女儿。就是女儿，对不对？餐饮科。对，今天是柳橙蜂蜜鸡排。好，来，我们就动手吧。那。鸡腿肉我之前有先腌过，你有腌哦？对，就是一点米酒跟海盐跟胡椒而已，哦，就简单的下去腌而已。先大火啦哈，对，先让锅稍微热一下哦。你有听过蜂蜜最好不要加热？对，其实蜂蜜也是有一些营养成分，那如果温度太高的话，容易会杀菌，所以我们都会建议客人说，我们泡饮料我们就不要到用到开水，来热的，你要放油哦。哦，你要放可以油，你不要给人家压力啦。因为一般这个是用放的，它待会生出来的油，大概有这一碗的四分之一香香。这么多哎！鸡皮很惊人，它一旦煎出来之后，它的油脂就会出来。你温度太高，油出不来。哦，那你现在我会建议你，因为它的里面发现它裹在正中央嘛，所以虽然是会这样，可是它受热程度不一样，所以你要移来移去，移来移去。哦，啊，你要移的时候要检查一下，看哪边的火比较大。接下来它的油开始出来的时候，它就用油来炸它的鸡皮，所以它鸡皮待会就会变得很新鲜。你看，然后呢，吼，恰恰恰，哦，哇，美哎，是不是不用放油就可以很厉害？你是要脆的吗？哦，因为我们会下去煨，对，会。好，那如果是这样的话，我就建议你这个时候把盖子盖起来。哦，因为盖起来啊，它里面有水分，它有点蒸的效果，那到它的肉会更嫩。哦，那你现在要调酱吗？要。好，好哦。刚刚是油比较透亮，现在不是有点雾雾的？对，就代表什么？它里面是水跟油混在的。
那如果说他现在还要喂的话，就可以现在下去喂。那但如果说也要吃的比较健康一点的话，这个时候我会把里面的油把它倒出来。那我们吸一下。但没关系啊，因为阿贝喜欢吃油油。那我们就下这个。现在就要下了，是不是？就闻到柳丁的香味了。它这个会吃起来有点清爽酸酸，因为里面是有柠檬汁的。那我们都是煮到稍微稠稠的，之后你下去加蜂蜜。那你再起来之后，你这个苦茶油，你可以不用放进去，对，像橄榄油。你是学中餐系的？烘焙。其实都有，可是我是。咔嚓拱，然后到烘干那样。柳橙去做成酱汁，其实有很多不同。待会它的汤汁就不是只有单纯的吃进去了。它不但吃进去，它也跑出来，所以待会的汤汁会有鸡汤。鸡的味道。这样就放了。对。那你的汤汁会不会太稀？你还要这样，就差不多这样就好。还是你觉得再浓一点？再一下好。再一下哦。因为你如果太稀，它酱汁八分在上面，吃起来就有点淡。那你可以翻过来，看谁阿北比较搞味。没事。好，那你摇一摇，然后可以绕圆圈，它就会转，有没有？你不要觉得压力大。有一点，对不对？有点。你不觉得我很和蔼可亲吗？非常。他刚瞪我。好，那鸡就要起来了，对。好香哦。可以关掉。好。没有，对不起，我不应该给喂他。你自己加。你看看，你不要有职业病啊。颜色就漂亮。你再讲过刚刚吧。两次了。两次。对吧？上面酱汁上面一堆油脂，看起来漂亮，对不对？而且它苦茶油比较明显。好，来，好吃耶！可以，今天比较好吃。今天比较好吃，然后啊，他除了在旁边顾着，更好吃。对啊，对，因为今天阿伯在旁边比较搞，他紧张啊，但是很谨慎，他很不错啊。对啊，为了要做出好吃的柳丁蜜，对不对？大哥就会想说，我想办法去制作或干嘛。不要现在这个时候慢慢，大家农民的思维操作，它有一些转换，回到以前过去比较淳朴、比较朴实的时候，就是蜂蜜该回来的时候，对不对？那大家都要努力，辛苦了。对啊。哎，出发喽！中筋可以，我们把它做成一样是炸天妇罗，好不好？然后用柳橙酱下去跟它做结合。好，那你拿起来当然要，勾一勾放上来。好的。你用手勾一下，它就不会粘。要厚哦，你太少哦。肉太少。这样可以吧？好，你要压，把它压死，压在里面，不然待会一炸拆开来。散掉你的球哦，因为刚刚的面粉是让它粘住。OK， 现在就是要把这个酱把它做起来，用糖跟酱油，柴鱼酱油啦。它现在就浓缩了，糖、酱油，给太白白给我。抱歉。这边把它勾芡勾好之后，然后接下来我们拿一点点皮，好，用点皮屑，香气比较足，因为经过这个煮过之后，柳橙的味道偏淡，所以我们现在用这个补它的柳橙的味道，这样一点点其实就很足，味道就很足，因为它有它本身特殊的精油。稍微加热一下下，你再来试试看，怎么样？哦，柳橙味道出来了。好，这是我们的酱汁，接下来来处理香菇跟肉的部分。好，我们现在放了这个面粉跟糯米粉，因为今天想要把它做的稍微再脆口一点。那你可以糯米粉跟面粉的比例差不多是1:3，这样所炸出来的它就会比较脆口。你可以看这个跟我们之前做的颜色，这个比较偏淡，对。
对，为什么？因为里面的糯米粉有它的效用在。好，那现在就是一样，先试一个试试看。哦，哦，比较明显。这个就要花一点时间炸，因为有肉，比较厚。嗯，那在炸这个香菇哦，它有几个诀窍很重要。就是你一定不能温度太低，因为香菇很会吃油。你一旦温度低，香菇就吃。所以你可能在炸到你认为肉差不多的时候，你把它拿起来，温度不高的时候再放一次把油锅煮，它才会脆香。变黄了呢。这个哦，我跟你说，也不知道为什么，只要看到那种锅子里面在炸东西，很多人在那里说啊，是炸的东西不好吃，你看就是炸东西里面就觉得是幸福。对啊。对不对？好，这是炸第一次，先把它拿起来。这个时候会让它继续再，它还会再导热。第二次才把脆度炸出来。它一下就黄了呢。所以这时候该把火关小。现在温度比较高。因为你看变黄不是好事啊，因为里面的肉还没有透啊。哦。好，现在就把刚刚的再放回来，声音就会大声了。如果有水。对，水分就在这边。刚刚说香菇很会吸水，它也很会吸油。那不就不能摆太久？就是你要油一定要高，油温不高它就很容易吸油。所以一定要就是声音突然变小，就代表它水分已经被逼出来了。那吃起来就是水分，不是油而已。然后用筷子去感受它现在外面壳是不是硬的？哇，泡泡变小，声音稍微比刚刚小一点，波动才有声音。那你可以闻它的味道，它的香菇味道出来，肉味道跟香菇味道出来，就代表说它已经里面的油脂被逼出来，逼到油脂里面。耐整天了。好，好，这样就可以了，来试试。哦，舒服哦。哦，我那可以吃五个。你看四五个，不然我又要拍哦。哦，好香哦。香啊。嗯。旁边可以看柳橙酱上来，它有些不同感觉。因为柳橙是个解腻，也是油炸的东西。酸酸甜甜的。嗯，就不一样。嗯。而且香菇的香味还在。香菇种的好啊。嗯。不管是我们这里的欧噜噜，但无奈我们今天因为。没有时间，不然你说可以用竹子、竹片、竹炭，就泡出水出来来做一些料理。因为我们今天真的是来不及，因为它需要泡需要点时间。很多的好的食材是偏黑色的，它本来就是对我们的头发啦、被子，任何要是五行的各个五个颜色里面，你要多吃，而且分散吃，不要集中吃。那香菇又有很多很好的成分，好比它的多糖体，对不对？所以大家如果手头上拿到好的香菇，不妨。花一点时间把它做一做，用一些思维把香菇味道提出来，让你吃的时候开心愉快，对不对？因为黑皮柳丁啊，让我们了解到原来还有所谓的柳丁蜜。一根不起眼的欧噜噜竹炭，光是烧制过程就得花上一个多月的时间。这一朵椴木香菇的背后，是农民一连串辛苦的体力活。出走料理，咱们下次见喽。如果您也喜欢我们的节目，请订阅詹姆士出走料理 YouTube 频道，并且开启订阅小铃铛，接收影片最新的通知哦。感谢您。